据国家统计局发布的老年人口统计数据显示，截止到2017年末，我国60周岁以上人口高达2亿4090万人，占总人口的17.3%。中国作为世界第一人口大国，社会老龄化问题日趋严峻，大数据正如锦囊妙计一般大显神通。喂，哎，临汾路37号弄区的喂，网格营接中心对吧？门没关。哦，好好好，我马上去看叫。刚接了一个电话，这是网格中心打来的，接到我们375弄18号的那个常阿姨啊，门没关，我要去看一下。阿姨啊，哎，我忘记得关嘞。哎呦，我又忘记掉了嘛。哎呦，这哪能老忘记掉了？你记住了哟。你网格中心打电话来的。搿样子，我帮你记住了，就是像煤气，好吧？哎呦，好好好好，煤气关掉了，好好好，好好好好。好，这煤气关机灯亮了海个，好个啊。哦，搿煤气关机也好啊。我还在工作上贴的，没问题啊，张阿姨啊。自2018年1月起，居委会时常会收到类似的通知。之所以能及时登门探望，消息来自于近在身边的静安区网格中心。这个平台目前还处于试验阶段，未来可能会与你我都有关。啊，这个数据来源是我们通过了，就是在这个老人的家里面装了这个给老人相关的这些传感器，然后采集来的。那可能我们会包括了很多像这个老人的这个家里的门匙啊，然后家里面的这个烟感啊，家里温感啊，红外啊，这些生命体征的这些数据，然后汇聚到这个平台。宁少军是这个平台的搭建者之一。这个平台的首要目的是预防老人在家中发生意外。3年前，宁少军就开始参与到这个大数据平台的搭建中。他重点负责追踪研究老人的生活轨迹，这注定是一个漫长的过程。由于每个人的生活习惯不同，他需要积累大量的数据。那我们会通过这个数据去积累这个老人，比如说他平常，比如说从卧室到客厅，或者从卧室到厨房，那它这些时间间隔大概是多少？那我们基于历史的这个数据，然后根据每个老人会有一个去算它本身的大概的一个值，然后根据这个值来设一个阈值。这些只是一个开始。作为国际化大都市的上海，老龄化形势严峻，而静安区已率先进入了深度老龄化社会。全区老龄化人口已经达到了10万以上，其中3个人当中就有1位是老年人。我们的社区，就是我们小区啊，老龄化程度是蛮高的，就是60岁以上的老人要占比要40%，将近40%。像我们小区来说，独居老人和纯老户，子女都不住在这里的，就是自己一个人或者2个老人住在这里。那么如何就是服务好我们的老人，是我们居委会重中之重的任务。要想成功预判老人居家是否安全，除了日常的行为数据之外，宁少军知道他必须要获取到老人的身体数据。一场测试正在进行，这场测试的目的就是为了获取老人的生命体征数据。被测试的对象不是专业的医疗设备，也不是精密的仪器，而是一张内部装有多个传感器的床垫。它通过检测人在心跳和呼吸过程中微弱的震动信号，来获取人的一些最基本的生命体征，比如说心跳的每分钟的次数，就是还有呼吸每分钟的次数。
通过微弱的震动来感知人的呼吸和心跳，其难度可想而知。而验证床垫是否合格的就是它，一套普遍应用于医院诊疗的专业医疗设备。屏幕上这个是一个老人半年的睡眠的一个数据，这个蓝色的表示人在床上，这个白色的呢表示人不在床上。他的夜间的睡眠我们也看到经常起夜，那这是一个比较典型的不规律的老人的数据。那实际上这个老人呢，他是有认知症的一个老人。验证一下心率变化哈，做一组俯卧撑，狂做啊。好，躺中间，平静啊，平静，不要紧张啊，深呼吸。这就是床垫的作用。在未来，数据工程师将通过床垫收集的数据与老人房间内其他部位收集的数据打通，综合起来分析，以便让结果更加精确，达到提前预报老人健康情况的效果。我们可以根据心跳、呼吸、这个起床的次数啊，甚至我们还要看老人，比如说这个在床上睡觉的时候这个翻身的这个次数。有些老人哎，他平常睡觉其实算比较平稳。什么叫做比较平稳呢？就是他可能晚上这个翻身的这个次数啊跟平常是比较一致的。那有的时候我们会发现哎，他某些晚上那个在床上这个动的这个次数啊会特别多，那这个时候其实我们有给像街道啊去跟他们反馈这个问题。那街道那我们去上面去看，老人说哎，他最近其实可能身体不是很舒服，那有的时候不只是身体，有的时候我们还看他心情也不是很好，也可能比如说家里面可能儿女不在啊，长时间没有回来啊，哎，这种他也会有一些影响。那这个时候可能怎么说，社区可能就会跟他说哎，这个老人可能近期需要去关怀。测试顺利通过，一场关于智能床垫投放社区的行动马上展开。这些设备在安装完成后，由他们所采集的数据会24小时不间断地传输到大数据平台上，日积月累的数据记录可以有效掌握老人的作息规律、健康指数。一旦出现异常，平台将实时发出警报。有一天，当我们也老了，我们才会更加深刻感受到人到老年的诸多困惑和无助，也会感谢今天宁少军他们的努力。主要我们就因为像我们自己在上班的时候，其实你给老人的这个能够也不能成天待在一起，那我们就通过这种方式，其实能够把这个老人出现的这些问题能够及时发现，然后告诉他的这个相关的人，我们觉得其实还是比较有意义的。大数据正在成为改善人类生活、推动社会发展、实现人民美好向往的重要工具。数据创新之路还在延伸，它好似天使之翼，在父母身旁默默守护。静安区这块大数据试验田，只是中国民生领域进步的一个小窗口。大数据用于养老，不是要取代我们的孝心，而是作为行孝的有效补充。父母最需要的还是儿女的陪伴。大数据是的，说它对我们这个社会的影响，我想是不言而喻的。提质增效是最简单的了，关键是它把中间的很多规律性的东西给你找出来了，所以我们在这一个数字化时代、数字化生存的时代，我们怎么样这个在认识问题、分析问题、解决问题的过程中间用数据来帮助。